脸妹儿带你看明星，冯丁、苏小丁。跟冯丁对是心里堵得跟撞上四面铁墙的龙似的，他面上的黄蹄子松松垂在搭上去贴不牢，又直直滑下的骨上。唯一管事儿的只有折藏的颧骨，非得受了激将才露出锋芒，跌宕的下眼线也有过挣扎，终究眉头还是习惯聚拢，眼里古井无波，困顿遗憾的地狱当真天堂有诈。索性干巴的使着糖和烟，或宠或虐麻木的薄嘴皮子，见不得光就见不得吧，奈何不了这世道，我还有从泥里带出来的人与人之间毫无利益纠葛的良善。我把这良善秘密夹杂引在了浅浅的眼皮褶子上，那是我来过一遭的光。苏小丁的神经质病娇感来源有三，首先是高智商大额头胆，肥脸宽欠和非常低仄的下体，末了下巴颏还分裂出沟，若没有黑框大眼睛五指山一般压着，生生世世都不可能安分。其次是他与周遭空间等比例适配的大眼小嘴，首尾都不倾斜，水平横成的形态与分布加剧了脸型带来的不稳定。何况大眼小嘴本身就给人专注感非常强的意味，略微外显的眼球一瞬不瞬，用薄如刀片的嘴唇常常狠狠拧成一条短小的线，就算是笑起来上唇都是平拉开的，甚至卷进牙龈里去，皮笑肉不笑的险恶气息令人发麻。第三则是他极其白皙而又偏薄的皮肤，将留白甚多的面部彻底铺设成皮下球乱肌肉释放癫狂的脱落舞台。三条之外，若在衣冠脊处油头粉面，妥妥一枚优雅法师乌木猴。